你倒腾啥了有点？买这箱苹果时间长了，看有烂的没？咱买这箱多少钱那会儿27。27、28斤是吧？我记得。现在你知道多少钱斤了吧？现在19块钱份儿一斤了，19块钱一箱。跟那一样？一模没样，19块钱一箱，降价这么厉害是吧？越便宜也没人吃。你看咱买这箱苹果多长时间？还有半箱了。这苹果都不搁放，你知道吧？对。看哪个？呀，烂了不？看看。抓紧吃的话不吃。它这个苹果都是从里往外烂，你知道不？可呗。看看，这不能要了，扔了吧？不能要了？不能要了，丢了吧？下拉一个。哎，浪费一个。这一个得半斤。那个嘞，这挑出来，这是你挑出来这俩呀？呀，这个赶快吃，这个也快烂了，这个啊。苹果削好了。干啥呢？媳妇搁这儿算算你的工资单。苹果你吃不？削好了，我先咬一口尝尝看甜不甜啊？你看甜不甜？甜不？没之前甜了，绵了苹果都。绵了？好家伙，我搁这吃，你搁这边吃，家小妮儿，你嫌弃我是吧？条件反射，你递过来都这样咬一口。狡辩。你有点嫌弃不嫌弃你是？哪？你嫌你不嫌弃俺嫌弃你了？都是绵了苹果，变绵了不好吃了。没买的时候甜。不好吃了，给你吃吧。你吃哪边要看吃哪边这边是吧？两边我都吃了。两边吃俺要这边，这边没人吃啊，这边没人吃，这边我吃的，这边他吃的。这边给你丢了啊，俺不吃了。你吃完啊？我不吃。你不能嫌弃媳妇儿，嫌弃媳妇儿可嫌弃你，你不能嫌弃媳妇儿。谁规定了？夫妻就是反过来是欺负，媳妇儿可以欺负老婆，老婆不能欺负媳妇儿。家伙，看这道理真是讲的真是非常明白啊！帮我一个忙。啥忙啊？看我这手，发现什么问题了没？有点脏。不是重点。指甲长了是吧？对了，该干啥了？该干啥？扎上了，真漂亮。你抹点指甲油吧。不对。哎呀，要绞指甲了。对。不你绞。快点儿。不绞。你的指甲是不是都喜欢留的特别长？我不喜欢留的特别长。我每天要干活碍事，它长了都劈了。我手长得是不是像个男人的手啊？不是说男人长得特别难看而已。特别难看。男人的手长得也好看，你比如我的手。你在变相夸你自己。你看这是。哎呀。细长条。都你这手还细长条嘞。妈，你还出血了，俺脚里。哪出血了？你看那个脚太狠了，经常被你嫌弃。呀。是吧？脚了吧？脚肉了别。这是上面这是常年干活，你知道呗？看见了没？这证明我干多少活了，你看看。我特别想说给孩子教，没特别想说给你教。变相的嫌弃我。我跟你说吧，你到老了我还是知道我心疼你。没一定了。啥意思？啥意思？没准谁伺候谁了。哎呀，你伺候我一种，我伺候你一种。你老是打压俺。你还不是？每次俺干个啥，你都得没这鼓励我。是吗？哎呀。说的实话。实话不能实说，你明白不？你也这样说啊？哎呀。你对自己的定位一直很模糊。你说我是不是办个残疾证啊？呀，你这病好大呀，残疾的好狠呐！办残疾证，那到时候一验，这是你的特征。茫茫人群中咋找你？咋找这样的？我一看我这手都是证明我有精力的人，精力给我风吹一打。哎。别吹了，这个是小时候弄的。小时候经历过啥风吹雨打呀？光给自己脸上贴金。俺老公给我绞好指甲了，感动的我两眼落泪。多矫情！哎呀，还自己还滴两滴泪，你那是眼屎吧？你滴出来的，还眼泪了。俺都是眼泪。哎呀。